有没有辣辣？甜甜的，对不对？好吃，对不对？那是什么价？干嘛？很好吃哦，你不辣、啊，你要不要吃吃看？就吃了番茄酱，好吃啊！哎，不要让我吃哦。好好吃哦。有没有辣？没有，对不对？因为那不是辣椒酱，是番茄酱。好吧。那不是我的辣椒，是你的番茄啦。是你的辣椒。现在忽然就爱上辣椒。因为他是番茄。老板说我大辣，结果又哭了。啊？因为他这个是，他又给你一个，他怕你又你对啊。他老板觉得你很乖啊。老板送你一个。然后现在拼命在吃番茄酱。好了，以后就说老板我大辣，这样子轻松。我觉得大辣。哦，呛到呛到。你要去全年买他们吃番茄酱。好好吃哦，这么好吃，哭哭吧，吃掉好了。有没有好吃？你怎么被番茄酱呛到？哎、欸，真的很强哎、欸！结果一直在舔番茄酱，完蛋！以后爱上安番茄酱，也、好好吃哦。干嘛？还怎么有点不舒服？很好吃哦。为什么？那番茄酱是什么？甜甜的吗？一定是酸酸甜甜的、啊。我觉得甜甜咸咸的、啊。还蛮加点淡淡吃哈。